各位佛友，大家晚上好。我们今天是慧灯禅修的这个课程。那么这个讲课之前呢，听课之前呢，首先请大家发菩提心，然后我们就讲今天的课。简单的说我们怎么样发菩提心呢？就是我们为什么听课？听课的目的就是菩提心。那听课的目的是什么呢？听课的目的，首先第一个就是作为大乘佛教，他做任何的事情无论是这个闻思修心或者是烧香拜佛做任何的事情，首先就是要考虑所有的众生为他人着想，而不是为自己着想。那么这样子的话，就是为了让所有众生离苦得乐，就是这个就是目标，这个就是我们的学佛的目标。那么怎么样离苦得乐呢？现在大家都知道，我们目前没有这样子的能力。那么没有能力呢，怎么办呢？就是要成佛。成了佛如果我们能够成佛，那就完全是可以利众生。就是这样子，我们今天大家发这样子的心我就是要让天下所有众生离苦得乐为了做好这件事情我要成佛。为了成佛，我今天学习修心这样子的这个发心就是菩提心，这就是菩提心。然后发了这个菩提心以后呢，接下来我们讲今天的课首先我们的这个上一次呢已经讲过了这个四迦行四迦行已经讲过了。那么大家也修了那么修了，但是最终我们有没有达到这个修这个四迦行的目的这个是很难讲可能是每一个人的情况不一样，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呢，就是要自我这个检查我们有没有达到这样子的这个目的，要观察目的是什么呢？目的就是四迦行的目的呢，就是出离心四迦行的目的就是出离心。实际上四迦行就是一个过程而已实际上我们需要的就是它的结果结果呢就是出离心这个我们今天就不需要再讲了大家已经很清楚了但是呢我们任何时候都要观察我们有没有修好上一次的这些修法这些功课做好了没有。如果还没有做好，那就是要想办法把这些都要补上来否则的话因为我们这个系统的这个学习修心那么前面的都是基础都是基础。上一次的这个修法呢，就是我们这一次的基础这一次的这个修法功课就是下一次的功课的基础所以呢，在这个中间有一个没有做好那么没有做好的话，那就会影响到因为下一个这个修法，因为下一个修法它没有基础了，那就一定会做不好的所以随时都要观察如果是有出离心，那就非常好；没有出离心的话呢，那我们要想办法把这个出离心要修起来，这非常的重要。然后第二个就是五迦行那五迦行里面呢，我们已经修了一个就是皈依。皈依我们已经修过了皈依呢，实际上我们也就修了150个小时那这个我们就是跟刚才讲的一样，这就是一个过程。那么结果是什么结果就是我们有没有这个皈依的心皈依的心是什么？简单的说这个它的标准就是说打死我也不失去三宝就是打死我也不失去三宝就是这种决心简单的说这种决心如果真是有了
如果真的能够下这样子的决心那么这个不仅仅是一个过程这结果也就已经有了非常好的结果，已经达到了很标准的这个皈依的这个目标了那如果还没有这样子的决心这样子的话，我们虽然修了但是修法这个目的还没有达到，所以呢还要继续修每一个修法都是这样子。我们讲这个修法，这些修法呢，实际上在讲什么呢？实际上就在讲我们的人的一个真实的一个这个内在的精神上的心理的一种训练。所以这个整个的过程都是自己非常清楚然后呢这个过程的这个结果呢也是很清楚到底修了没有，修出来了没有，有没有达到这个标准这个我们每一个人自己就可以衡量自己可以观察，就很容易发现有没有达到这个标准，这个很容易的。所以我们的整个的这个修心整个的修心都是一点都不神秘都是很实在的都是非常的实在，就是将我们自己的这个心灵的训练的过程，还有就是将我们自己的内在的感受所以这个都是大家都是非常清楚的所以我们把一个一个的修法必须要知道它的目的是什么然后呢我们现在就是比如说就每天1个小时，然后就是用150天150个小时这样子修，那这个就是过程但这个过程是非常非常重要，如果没有这个过程当然就不可能有这个结果了所以也是很重要但是最重要的不是过程最重要的这个结果，这个我们做任何事情都是这样子的所以在世俗工作生活上都是这样子，这个过程和这个结果当中当然大家都知道这个结果是最重要那么世俗工作上是这样子，那我们修心也是这样修心也是过程和结果当中结果就是最重要了所以我们首先要看有没有出离心这个就是因为它是四加行的结果，然后呢我们再观察有没有这个决心大死我也不失去三宝无论是遇到什么样的这个困难也不失去三宝如果有这样子的这个决心那就已经有了这个修皈依的这个结果那这样子的话，我们的这些基础已经是非常非常好了。那在这个基础上然后修菩提心的话，那这个成功率就是很高的如果是我们把前面的这些都没有修扎实都是这样子，都是走了一个过程都结果都没有的话，那就是这些一定会影响到后面的这些修心所以非常的重要好，接下来我们就是这个五加行里面的第2个修法就是菩提行那菩提心呢除了这个五加行的这修法里面的这个除了五加行以外我们平时也就经常讲菩提心的这个修法像这个慧灯之光的书里面已经有很多大大小小的这个菩提心的修法都已经有很多了。还有就是这个诗品我们过去讲课的这些诗品也有很多就比如说这个菩提心的修法当中的广的、略的、简单的、稍微有点点复杂的这样子的这个修法呢非常的多都已经有文字然后呢也有这个视频音频这些资料什么都有了
然后呢，除了我讲的以外，还有就比如说索达基堪布呀，或者是其他上师讲的这个都是非常多的。因为这个菩提心我们大家都知道是这个大乘佛教大乘佛教的精华。我们经常都讲菩提心就是大乘佛教的灵魂大乘佛教的精华，大乘佛教的这个基础平时都有讲尤其是在藏传佛教里面呢，非常的这个重视这个菩提心这个是无论是宪宗、密宗任何一个这个宗或者是比如说密宗里面的这些派，比如说宁玛派格鲁派等等，这些所有的这些藏传佛教的这些宗派都是非常非常的重视这个菩提心。实际上，如果是没有这个菩提心没有修好，实际上我们是没有办法修任何其他的大乘佛教的这个法所以这特别的重要所以我们一定要高度重视。比如说像入菩萨心论入菩萨心论在藏传佛教里面呢，它的地位是非常非常非常高的大家都是非常的重视。为什么这么重视呢？因为它就是讲这个菩提心的修法从头到尾都讲这个菩提心的修法。在藏传佛教里面呢，这个入心论的入菩萨心论的注解解释，各种各样的这个解释加起来都有几百就是好几百个这个解释几乎就是以前的这些上师们都有这个解释注解各种各样的光的略的什么样的这个解释都有。那为什么每一个人都要写一个这样子的这个解释注解呢？就是因为大家都非常的这个重视这个菩提心所以大家都非常的重视这个入菩萨心论所以呢有那么多的这个解释各种各样的大大小小的这个解释都全部加起来的话，我估计都有上千个上千都会有的但就有比较有影响的这些大家都比较知道的比较著名的这些解释都有上百个这样子，所以非常的重视我们修菩提心的时候呢，也都要考这个入菩萨心论入菩萨心论讲得非常的清楚那么我们今天呢我们今天就是今天的这一堂课里面呢，首先就讲一下这个菩提心的功德为什么要修这个菩提心菩提心为什么那么重要就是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菩提心的功德。然后呢明天就讲这个菩提心的一些具体的这个修法。那我们这一次的这个附加心当中的这个菩提心的话，那就可能是要讲个4、5节课，大概3、4节课这样子那除了明天以外，过几天呢还有其他的这个课这样子。好，今天我们讲这个菩提心的功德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参考的这个书就是比较有影响的就是有2个一个就是入菩萨心论的第一品，就是菩提心的利益这是第一第二就是华严经第二就是华严经的这个入法界品就是这一品里面呢讲的非常的多讲的这个比入心论的这个讲的更多更广就是大概就是有100多个100多个不同的角度去讲这个菩提心的功德，也就是用100多个比喻来解释描述这个菩提心的功德。然后这个入菩萨心论的第一品呢他把这个华严经的
这个内容就是归纳为这么几个要点就归纳为这么几个要点，然后呢把它浓缩成一个文字不太多的一个这样子的这就是这个入心论的第一品这里面呢讲菩提心的功德，我们今天先简单的介绍这个菩提心的功德。菩提心的功德第一品里面就是讲下蛮人生既难得积德能办任生利，就是说下蛮的人生是非常非常难的，这个大家都知道了，我们已经修过了下蛮难的这个有多难大家都非常清楚。为什么这么难呢下蛮难的之所以这么难就是因为积德能办就是在这一生当中，如果得到了这个下蛮的人生，那我们可以承办我们一个人的自己和他人的利益可以，也就是说自利利他可以自利利他。如果我们拥有了这个下蛮的人生这样子，我们可以自利，也可以利他就是所以它就很难得这个并不是说这个下蛮的这个人生人生就是人就是高等动物呀，人的生活过得比其他的这个生命比其他的动物好人有很多很多的享受不是这些原因不是这些原因，就是说人就如果有这个下蛮的人生那就可以自利，可以利他，所以就是这么难得但是呢倘若今生利为伴，如果我们这一生就是明明知道有一个这么好的机会，但是我们自己不去珍惜然后我们把一生的这个时间用来做这些世俗的名闻利那这样子根本就没有去考虑怎么样去自利利他这样子，那么这样子的话，以后呢不会有这样子的这个机会后舍增德慈圆满，以后我们怎么可能得到这样子的这个圆满呢这个是不可能的。如果因为这一生如果珍惜我们去创造好这样子的条件，那这样子的话下一世再有可能再一次的会有这样子的机会但是呢这一次如果我们没有去这个创造这些条件的话，那下一世是绝不可能有这样子的机会。因为任何一个比如说我们今天的比如说世俗生活当中的一切看起来很多事情都是偶然的但它根本就不是偶然这个我们看起来似乎是这个偶然的这样子的事情的发生的背后就有很多很多必然的根本就不是一个偶然的，只是我们自己没有发现而已。所以因和缘这个就是有密切的关系有因就才会有这个果无因就是无果。所以下一世如果我们这一世没有创造这个条件没有去珍惜这样子的话，那下一世怎么可能再有这样子的机会呢这不可能的所以我们这一生当中呢比如说我们平时也在讲生活工作这些都是为了生存那不仅仅是为了自己的生存，还有这个老少大大小小的家人，可能有一个人都涉及到很多人，这叫做这个夹心阶层夹心阶层就是像一个汉堡一样就是夹在中间的，很多人都上有老下有小，夹在这个中间的这些人叫做夹心阶层夹心阶层的
人都有很多的压力所以不能不工作，不能不去挣钱这个都是很现实的问题。但是所以这很重要但是呢修心也是非常的重要修心也是非常重要，两个都重要。所以呢，我们不能就是为了工作和为了生活就放弃修心也没有办法为了修心就是放弃这个工作和生活。所以我们只是以一个在家人的身份修行的话，那就是一定要懂得这两个平衡找到一个平衡点这个非常重要然后呢，看实际的情况，如果在生活工作方面需要花多一点时间，那就多一点的时间分配给工作和这个生活。如果有这个条件，可以把多一点的时间拿来修心，那当然是更好了。如果有这个条件，有这个福报那当然是更好的。那不管怎么样我们必须要这个修心这一次呢，大家必须要知道自己的未来是什么怎么样才会有什么样的这个机会希望有这样子的机会的话，那大家必须要明白我们应该去做什么样的事情什么样的这个条件才能让我们有这样子的机会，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因果永远都不虚，所以我们不去创造这些条件等着就是未来再有这样子的机会，那这个就是不可能的。然后有如无云暗也重，刹那上殿即明亮比如说这个夏天的这个晚上就是无云这个满天的时候什么都看不见，那这个时候如果是一刹那间瞬间上殿的时候呢周围一下子就很明亮周围的全部都看得非常的清楚。但是呢这个就是一个瞬间而已这个不会有很长的时间，只是有一个这么瞬间才有一点点这样子的光明但是这个光明呢产生的同时就消失了，就这么快所以我们我们世俗的人因为我们的平时呢我们还没有这个太多的学习修心这样子的时候呢就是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尤其是我们的内心当中要产生一个真正的像出离心、菩提心，这样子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比如说我们为了自己的生活为了工作为了健康去烧香拜佛，这种想法很多人都有这个也不难并不难但是如果真的就是像解脱像利益众生，像自利利他就是要产生一个真实的出离心、真实的菩提心，那这个就是没有那么容易了因为我们的这个内心世界就像一个黑暗乌云满天这样子的这个乌云满天，这个里面呢就是有三个内容。没有阳光为什么呢？因为是晚上没有月光因为是这个黑暗然后呢连一颗星星的光都没有，为什么呢？因为乌云满天乌云满天的时候连一颗星星都看不到，一个这样子的黑暗这样子的黑暗是什么的比喻呢？就是我们的内心世界我们的内心世界就是没有阳光，就是没有光明不但是没有阳光，也没有月光不但是没有月光，连星星比如说像
像这个高原这个晚上的时候比如说虽然没有这个太阳没有月亮，但是呢因为这些星星满天是星星，那么就有些星星还是有比较稍微比较大一点的光所以呢有些时候就是还是可以看得到路这样子。但是呢乌云满天的时候呢什么光都没有，日光月光星光什么光都没有，凡是所有的光都不存在。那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我们的内心的世界，我们的内心就这么黑暗就这么黑暗，我们什么都不懂。大家就是回顾一下我们之前没有学佛没有信佛的时候是不是这样子？大家都是这样子那我们现在有福报，就学了佛以后呢稍微懂了一些但是呢有这么多的人，这么多的众生的这个内心依然就是这么的这个黑暗在一个这么黑暗的这个世界里面出现一种光是非常的不容易的，非常不容易，除非是上电除了这个光以外就不会有任何的光。这个时候没有太阳不可能突然间出现一种太阳没有月光然后呢也没有这个星光，什么都没有这个时候呢光如果有一种光那就是上电，但是上电这个光是非常非常的短暂非常的短暂，不会持续就几秒钟就没了。所以在我们的这样子的一个内心的黑暗的这个内心当中要出现一种这种善这个善心像出离心像菩提心这样子的心是非常的不容易的，极度的困难极度的困难相信因果相信佛这些也很难但是呢出离心菩提心真实想去学习修行，这个就是非常的不容易的我们现在绝大多数的这个佛教徒虽然就是信佛，知道这个我们去求佛的话佛会保佑我们就是有这么一点的这个信心但是呢让他们来学习修行，一步一步的走上这个大乘佛教的路那就是很难很多人是不愿意的很多人就是希望佛给我一种力量让我日子过得好目的就这么简单所以呢我们这样子的黑暗的这个世界里出现一种光是非常的不容易的但是呢就是因为佛的加持，还有就是我们自己的过去的一点点的善愿有些时候呢在这么一个极度的黑暗当中，有些时候呢还是会出现一点点的光一点的光。如是因佛为得力佛的这个加持，佛的力量然后呢世人赞蒙修福益就是我要去修一点福报我要去学一点佛这样子的意思有些时候呢就会冒出来但是呢很快就会消失的很快就消失，因为我们的周边这个负能量的东西从一个学佛的角度来讲负能正和负就是相对的，所以从这个修心的角度来讲，比如说我们的生活当中的很多世俗的很多的正能量，学佛修心上有可能是负能量这样子的负能量的东西非常的多非常的多，所以呢我们的心里呢好不容易就是有一点点这样子的善心但是呢一下子就是被这些东西被这些负的东西磨掉就是这样子。所以呢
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所以我们大家必须要知道，我们每一个人在这一生当中在这个修行的道路上，无论是有多大的收获只要想成佛想利众生，有这种想法，这个已经是非常不容易了已经是非常不容易，所以我们必须要知道这个是非常的难得知道了难得稀有罕见，这样子的话我们才会珍惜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这个轮回它本来就是一个这样子的非常黑暗的世界尤其是人还好尤其是比如说像动物其他的这个众生，那这样子的话，那么就是活了几千年、几万年，甚至几百万年但是内心当中就是要出现这样子的一道光是不可能的不可能的。世俗的这个福报世俗的福报有可能是有可能是非常的大但是这种修这个这些善意就是出离心菩提心，这样子的是非常不容易的所以很难很难有些时候偶尔会出现但是呢又很快就消失所以我们这一次呢就是有这个意思想学大乘佛法想利众生，想这个成佛，这个真的是非常的不容易非常不容易。我们很多人也能够看得出来，至少当下就是这么想的这个已经是非常的不容易了不容易。我们比如说还没有这个其他的修行上的太多的收获但是呢只要有这种想法都已经是非常不容易了非常的不容易因为我们平时我们的眼光是非常非常的狭窄，我们能看到的东西确实是非常非常的少，非常有局限性无论是任何东西都是这样子，我们能够看到的，能够听到的能够接触到的，能够知道的这些东西呢非常有局限性非常局限，很多东西是我们不了解，很多东西不了解，因为我们很多东西不了解，所以呢我们的想法也是很简单也就是俗话说得好，就是树木存光树木存光，我们看不到什么东西，所以呢我们的思想我们的这个目标理想这些都是非常的狭窄非常的低俗这样子在这样子的世界里这样子的一个世界里出现一种这样子的光是不是很容易的如果出现了，那么这个就是佛的价值，还有更多的就是我们自己的过去的努力过去的努力，如果我们自己不努力的话，佛也没有办法佛也是没有办法的，所以这些都是非常不容易，一定要如果我们有一点点出离心，有一点点菩提心，那一定要大家知道这个是非常稀有的，一定要珍惜，一定要把它好好的培养不要让它像上电一样瞬间就诞生瞬间就消失这样子就很可惜的，这个很重要然后就是说一是善性很微弱，我们的所有的这些在轮回当中，我们的心善我们虽然很多时候也就心善但是呢都是非常的微弱的因为我们第一个没有真悟空性还有就是这个没有菩提心这些非常伟大的非常核心的东西都不存在，这些都缺少的情况下我们心善当然是有功德，但是这个功德是非常非常的微小微弱，所以
当我们没有出离心，没有这个菩提心，还有没有真悟空心，在这样子的前提下所做的任何一个行善啊，无论是在外表上看起来非常非常的伟大啊，但实际上它是非常的微弱啊，非常微弱的。所以在这样子的微弱，第一个我们本来就是行善不多啊，不多，行善的时间机会都不多，机会是有了，但是呢我们不懂得这个珍惜啊，所以我们的这个每个人去行的善啊本来不多，然后呢有一点啊，每一个个个都是很微弱的。为什么呢？因为它核心的力量都不存在了。核心的力量，因为它没有生命力啊。生命力是什么？真悟空性的智慧啊，还有就是这个慈悲心，这些就是它的这个核心的这个力量。那这些核心的力量都不在了以后呢，然后我们只是为了达到某一种世俗的目的啊，烧香啊、拜佛呀、念念咒啊，那这个虽然他们都是功德啊，都是功德，都是行善，但是非常的微弱啊。罪恶力大，极难当啊！那我们从无始以来到现在啊，这个所造的这些罪过呢，个个都是很严重的啊，个个都是很严，杀盗淫妄什么样的这个罪过啊，都是非常的标准啊，非常的有力量。然后我们行善啊，很多都是不标准，很多都是勉强的啊，勉强的，很多都是被动的。被动的，所以我们的这些善的力量不大啊，恶的力量就很大。在这种情况下是此圆满菩提心。这种情况下，如果我们失去了这个菩提心啊，那么有何欲善啊，能生弊啊，就是有什么样的善啊，能够战胜我们的过去的这些罪过，就是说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把我们过去的这些罪过可以消掉啊。所以就是说菩提心没有了以后比如说我们去行善或者是忏悔忏悔的力量也不是很大所以就是说，如果没有了这个菩提心的话，那我们就是说，简单的说，做什么事情都不能成功都做不成都是没有力量的。所以呢就是一旦离开了这个菩提心的话，那我们剩下的这些善都是非常非常微弱的所以呢，这些我们的轮回当中的这些无始以来的这些罪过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把这些罪过消掉所以必须要有菩提心有菩提心那么这个菩提心的强大的力量把所有的这些罪过一下子可以消掉。但是没有菩提心的话那么我们其他的任何一个这个善事只能比如说过去的这些罪业可以减轻但是没有一个是可以完全断掉。所以这个就是很难的，所以必须要有菩提心就这意思。然后呢这个过去的佛与堕戒生思维佛就诸佛菩萨，就是在很漫长的时间当中，很长的时间当中呢，深深的去思考深入的去思考什么呢？思考什么东西可以能够利益众生什么东西是对众生最有帮助的，最能够帮助的然后佛就发现减此决心最饶益减此是什么？就是这个菩提心菩提心是最有益的最能够帮助众生的。所以佛就是就长时间深入的去思考没有发现比这个菩提心更有利的
这样子的发。所以呢我们必须要发菩提心，菩提心的功德就这么大。无量众生以于次无量的众生就是依靠这个菩提心依靠这个菩提心，然后呢依靠了这个菩提心以后呢，顺利能活最生乐最生乐，就当然是解脱了佛的果位那就是无数的众生就是依靠菩提心最后就是顺利的得到了这个佛的这个果位佛的果位就是远离所有的这个痛苦这样子。所以这个菩提心呢真的是非常的重要然后呢下面的这一句话这个节子是这个句子是非常的重要这个里面呢讲了3个方面的这个内容，这非常的重要于灭三有百般苦就是说如果谁想消灭三有，就是轮回六道轮回，六道轮回当中的百般的苦就是说很多很多的痛苦很多的痛苦，谁想把这些痛苦全部消除全部消除，那这是第一个如果我们想把自己的也好别人的也好就是在这个轮回当中的所有的这些痛苦都能够想把全部这个消除这样子的话，那应该做什么呢？应该发菩提心菩提心就能够把这个三界六道的所有的这些痛苦所有的烦恼都可以断掉所以如果谁想把这个六道轮回的所有痛苦消除消灭这样子的话，那就是要发菩提心这个非常的重要。这第一个第二，然后呢除了这个以外还有第二谁想就是除有情众不安就是说所有众生的不安，就是所有众生的这个不安全的不愉快的就是这些痛苦如果谁想把这些痛苦消除不但是把自己的痛苦消除把所有众生的痛苦都消除都断掉，那这样子的话，那这个人也要发菩提心菩提心这种人的话也要发菩提心。还有一个就是欲享百种快乐者就是说还有谁想享受各种各样的这个快乐当然不是说这世俗的这种快乐就是超越世俗的这种快乐。那么这种人的话，也就是最后一句话就是说恒常莫舍菩提心那么这3种人的话，大家都不要失去菩提心因为失去了菩提心以后呢，没有办法消除这个轮回的痛苦。比如像阿罗汉像阿罗汉，他虽然是从小乘佛教的标准来看，他确实是这个六道轮回的所有的烦恼所有的痛苦都断掉了，但是呢他有真的是这个超越了轮回吗？他还没有超越轮回这个阿罗汉他的这个阿赖耶识还存在，还没有转化为佛的智慧还没有转化为佛的智慧，所以呢他还在轮回当中连阿罗汉都还没有这个摆脱这些痛苦超越轮回，那更何况其他的所以没有菩提心的话，这个是真的是不可能的。所以呢，如果想这个断掉所有的轮回的痛苦，那就必须要发菩提心还有就是如果一定想帮助人帮助众生，
那必须要发菩提心啊。还有就是自己享受这个快乐，那这样子的话也可以发菩提心啊。这三种人就是恒常漠视菩提心，大家都不要失去菩提心，大家都要发菩提心。如果发了菩提心，这三种人他都可以达到自己的目标每一个人都可以达到自己的目标。那这个菩提心真的是非常的重要佛教讲这个轮回是痛苦这个我们之前也讲过很多次。是什么呢？两种意思第一个是首先佛说轮回是痛苦但是呢佛也讲轮回是幸福轮回是幸福。那么到底这个轮回是幸福还是痛苦呢？这幸福和痛苦都是相对，没有一个是绝对的。所以呢轮回到底是幸福还是痛苦，以我们的心来决定如果我们的心就是现在的这种心我们的内心世界就是像刚才前面讲到的那么的黑暗连一个月光星光都没有，这样子的黑暗的世界里，那么活在一个这样子的世界里，那这个轮回肯定是痛苦的虽然会偶尔也会有一点点的这个幸福但是呢瞬间就这个就消失，所以肯定是痛苦的。那如果我们的心不是像现在这样子，没有那么的这个黑暗有星光有月光有日光这样子我们的内心是光明的这样子的话，那这个轮回一定是幸福的这轮回整个的轮回一定是幸福的快乐的。这种人如果他去地狱恶鬼的话那在这个黑暗的世界里，活在黑暗的世界里的人人活在天界比他们活在天界，比他们生活在天界还要幸福快乐这个就是因为他的这个内心就光明内心强大，有智慧，有菩提心所以这外在的这些所有的这些痛苦都不能影响到他所以呢轮回对他们来说，轮回是幸福的，轮回是快乐的所以我们这三种人如果有了菩提心的话，那就完全是可以达到这些自己的这些目标所以我们必须要发菩提心。第一个，我们发了菩提心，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些轮回当中的所有的痛苦都可以断掉然后呢我们不仅仅是断掉自己的痛苦，而且也可以帮助其他的众生。然后在第一个自己的轮回的痛苦断掉了，然后呢也能够利益众生，那这个时候呢就一定会有非常强大的幸福幸福和这个快乐菩萨的第一地叫做寂息地大家也知道为什么说寂息地呢因为菩萨第一地的时候呢，他彻底的证悟了以后呢，他就发现从此以后呢，他可以利益非常非常多的众生因为有这个能力，他知道自己有这个能力，所以呢他特别的高兴特别的这个快乐，特别的幸福，所以叫做寂息地极度的欢喜极度的欢喜所以这种人像菩萨一地这种人在轮回的任何一个角落都是幸福的，都是快乐的第一个，他把这个轮回的自己的这个很多的痛苦烦恼断掉了，然后他又发现有能力帮助这么多的众生，
而且这个能力呢，那不是临时的，不是暂时的，而且生生世世这个都有这个能力。因为菩萨第一以后呢，他永远都不会推迟推转所以他发现有这样子的这个力量的时候呢，然后呢从内心深处就是感觉到幸福快乐所以对他来讲，轮回是幸福的，轮回一定是幸福的，一定是快乐的这样子。所以佛就告诉我们我们以我们现在的这种身份来这个出现在这个轮回当中，那么轮回就是痛苦的如果我们换一个身份再出来的话，那轮回就是幸福的，轮回是快乐的所以这个我们平时佛讲的轮回呢讲痛苦的比较多讲这个轮回是幸福快乐这样子的内容是比较少比较少。那这个为什么呢？首先我们必须要知道轮回是痛苦的这样子以后呢，我们第一个有勇气自己去这个修行然后第二呢，也就对其他的众生容易产生这个慈悲心如果我们这个每一天都是面临各种各样的这个痛苦，各种各样的压力但是自欺欺人的说这个我们的未来是怎么样人生有多么幸福，多么的美好，其实这些都是自欺欺人自欺欺人，这些都是我们想象当中的人生，想象当中的未来是这样子，不是实际生活当中的未来，这不是这样子佛就不是这样佛就是说先让我们明白这个都是痛苦的但是没有关系，这个痛苦是可以超越的可以超越，如果你稍微努力一点那么到时候你就可以超越了以后呢，那就不是痛苦了，那就是幸福然后我们世俗的人呢就是一直都是自欺欺人的，就是说我们的这个人生生活有多么的美好，多么的幸福，多么的快，其实大家都知道根本就不是那样，不是那么的完美，没有感觉到哪有什么这么完美的这个人生但是呢因为一直都盼望一直都希望面临的现实的这些东西呢再痛苦，但是我们一直都盼望这个过去了以后呢，在这个背后再出现一个奇迹感到幸福。但是呢就是一直都这么盼望，这个短暂的人生就过去了，其实什么也没有发生奇迹没有发生就是这样子。所以就如果我们不知道这个轮回是痛苦的话，第一个自己没有勇气去这个修行另外一个呢，也就对其他的众生生不起慈悲心所以佛告诉我们，首先要知道轮回是痛苦的然后就是超越了以后呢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会感觉到轮回是幸福的。所以这个地方也讲我们如果想享受百种快乐这样子的话，那就是要发菩提心发了菩提心我们拥有了真实无为的菩提心，然后呢这个证悟了空性，虽然还没有达到像菩萨义谛这样子的这个水平但是呢有一定的这个证悟的境界这样子的话，那就是绝对是这个轮回是幸福的快乐的这肯定是所以轮回幸福不幸福，快乐不快乐就是以我们的境界来决定以我们自己的境界来决定外在的这些
有可能是幸福，有可能是快乐啊。本来是快乐的东西，然后呢给我们带来不快乐啊，痛苦啊。本来是痛苦的，但是呢对我们可以带来幸福。那这些都跟我们的内心啊有关系啊。日常生活当中很多事情啊，稍微我们自己的去想啊，实际上道理都是这样子啊。那修心也是啊，修心也是，所以我们啊想享受百中的快乐啊，想消灭百般的痛苦啊，那就是要发菩提心。发菩提心这些都能做得到啊，这个是菩提心的功德啊，菩提心的功德，这真的是非常的重要。我们这一生当中如果有出离心、菩提心，然后还有一点点的这个证悟的境界，那就这个收获真的是非常已经是非常非常不得了了啊。但是如果还没有证悟的境界啊，有这么一点点的这个菩提心啊，还不是很强大啊，不是很完美，不是很标准啊，但是呢有一点点这个也是一个非常大的收获啊，这个我们以前是从来没有过的啊，在这个这么长的轮回当中啊，从来是没有过的啊。如果这一生当中啊，就有这么一点点的这个菩提心这样子的话，它这个菩提心的力量是非常强大的，下意识它一定会发挥这个作用，强大的作用就像原子弹这么一个小小的原子这么一个小小的原子，连我们的眼睛连显微镜都看不到的这样子的一个很小的东西，里面呢就释放出这么强大的一个力量，把整个地球都可以毁掉就有这么小的东西里面呢有这样强大的力量那菩提心的力量就是更加的强大。所以呢只要有一点点菩提心那我们这个心想事成了就是虽然还没有证悟如果有点点菩提心，那这个出离心呢，这个里面自然就包含了这里面已经有了。比如说我为了一切众生我要成佛，那成佛肯定是解脱呀，不解脱怎么成佛呢？就是想解脱的这种心这种决心不就是出离心吗？所以这个菩提心里面已经有了出离心了。所以呢就这么有一点点这个出离心和菩提心的话，那这个我们的这个学佛是非常有成就了这个特别的重要。所以这个佛经里呢也讲过不仅仅是我们真心的去发菩提心造作的，比如说为了欺骗人说我发菩提心这个功德都是非常非常强大的实际上他是没有发菩提心，但是呢为了欺骗人说我要发菩提，我要度众生，我要为了度众生我要成佛了等等，那就是这个虽然是假的根本就内心当中没有这么去想，但是呢这也是有功德的佛说的平时我们这样子的假装骗人肯定是有罪过的但是呢菩提心就不一样了菩提心呢就是假装发菩提心都有这样子的功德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平时讲的这种造作的菩提心其实是不是很好的但是呢这个造作的菩提心也就是这个不是假装了，这个就是真心的去发菩提心，只不过就是还没有那么标准而已这种菩提心的话，那就是这一生当中这个菩提心只是一个造作的菩提心还没有变成真实的。但是呢下意识就是说这一世只能发
早着的菩提心的人，下意识是有什么样的力量呢？完全能够度这个像我们这个地球上的所有的生命不仅仅是人类，所有的生命度这个所有的这个生命的力量具备这样子的力量这个是不可思议的所以呢，在我们的任何的世俗的这些功德当中没有一个是比这个菩提心更强大所以我们就是要静下来静下心来修心，才叫做学佛我们平时就是该做的学习不学习，该修的不修然后就是到处去朝山到处去拜佛，实际上这个就是没有太大的意义的没有太大意义。所以就是我们平时这个无论是在家人出家人都是一样都是一样，我们需要的就是修心修我们的内心。刚才已经讲过了，我们的内心就是这么的黑暗这个黑暗的世界里面呢，我们要点燃一点点的光这个就是我们的工作并不是到处去朝山到处去朝山，到处去拜佛，这个就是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所以相对讲并不是说完全没有意义，也不能这么绝对的讲所以这个菩提心呢真的是非常重要。所以我们不需要到处去这个拜佛，到处去朝山需要的就是静下心来修一修这个菩提心这个是最重要了这个是最有意义的事情。然后如果有了菩提心，那就变成什么样子呢生死欲喜苦忧亲我们在生死轮回当中束缚在这个生死轮回当中的有情众生如果生起了刹那的菩提心若生刹那菩提心，一刹那的菩提心，那么它变成什么样子呢即可得名诸佛子然后呢它的名字就叫什么呢以前就是一个最苦的众生轮回当中的一个众生，那现在不是现在是什么呢？现在就是佛子这就是佛子，真正的佛子，真正的菩萨就是菩萨，世间人天应离境这个时候呢瞬间就是因为有了菩提心因为有了菩提心，所以呢就是瞬间就变成所有的人和天人人和天人的这个应经，就是应礼经，就是大家都应该去磕头的，大家都应该去值得磕头，值得这个恭敬的立即就变成这样子的人。人和天就是六道里面的主要的这个群体，那人和天都要去恭敬那其他众生就就是更需要，就是瞬间就变成这样子这个我们平时也讲菩萨不是这个我们这些大雄宝殿里面的这些菩萨呢，这是菩萨的形象菩萨的形象，这就是因为我们还没有自己还没有变成菩萨之前，我们向菩萨这个向菩萨这个恭敬这是用来这样子的，并不是真正的菩萨真正的菩萨呢就是有菩提心的，就是有菩提心的才叫做菩萨。所以我们自己有这个菩提心的话，那就当下就变成了菩萨了比如说是一个流浪汉如果有这样子的菩提心，那么他的身份这个社会的这个地位不管是什么样子最低层的人也就是他就立即就变成了佛子立即就变成了菩萨。
立即就变成了人天应恭敬的，应该恭敬的这样子的人这个是非常有意义。当然我们发菩提心不是为了我变成人和天人应该恭敬的这个目标，当然不是虽然目标不是这个，但是呢因为强大这个菩提心的功德是不可思议，所以谁有了这样子的菩提心谁就是会变成自己愿意不愿意，目的是这个不是这个都不重要就变成人天所有众生应恭敬的这样子的人瞬间就变成这样子的人。所以呢非常非常的不容易的我们一定要这个发菩提心，一定要向一切办法发菩提心。其实这个发菩提心如果下功夫长时间用功完全是可以的完全是可以。这个也并不是我们世俗的人根本做不到的事情这是世俗的人初学者能够做到的所以这是我们要重视然后这个有如最胜业精了，构胜得策，降专称无价之宝佛陀圣就是这种传说当中呢有一种这个业精了，就是说这种化学就应该是用现在的这个语言讲，就是一种化学那么这个东西呢一碰到任何一个金属任何一个金属，这所有的金属不管是什么样的铁铜或者什么其他的金属都变成了这个纯金都变成纯金。古代的这个传说当中就是有这么一个东西那么他就把一个非常就把一个废铁都能够瞬间就把它变成一个黄金纯金就是有一种这样子的这个一个这样子的化学的东西那么它就可以把废铁可以变成纯金那同样的菩提心就把瞬间本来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人没有什么功德的然后就是流转在轮回当中自己的这个生死轮回都不能解决的这样子的人，然后有了这个菩提心以后呢然后立即就变成了立即就变成这个佛的身体当然这个并不是说发了世俗菩提心马上就成佛不是这样，但是呢就很快就会成佛的，有了这个菩提心就很快就会成佛的。所以如果我们想我们的这个身体这个肉身，如果我们想把它转化为无价之宝的佛陀的身那么应当坚持菩提心应当坚持菩提心，应当这个持菩提心这样子的话能够把我们的身体可以现在是凡夫，很快就会成佛这样子。所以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重要的。然后再说众生导师以慧观，众生的导师是谁？就是佛。佛以智慧观察佛以智慧观察，然后发现什么呢彻底的看到这个菩提心既珍贵，菩提心是最珍贵的佛的这个智慧观察菩提心是最珍贵。那既然是佛的智慧发现它是最珍贵那一定是不会有任何的这个错误佛也不会有任何的错误。所以呢一定菩提心是无价之宝菩提心就是一个这样子的非常不可思议的
这个有不可思议功德的这样子。所以呢，我们想从这个六道轮回当中解脱，那就是要发菩提心这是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刚才讲了阿罗汉从大乘佛教的角度来讲，还没有最后的这个成就所以真正的要绝对的从轮回当中解脱，那就是必须要发菩提心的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呢，就是说其余善心如八教我们除了这个菩提心以外的任何一个善任何一个这个神意语所造的任何一个善都像芭蕉树。芭蕉树呢长这个果以后呢它会结束比如说其他的这个树它每年都会有结果它不会这个枯槁但是呢芭蕉树就不一样。芭蕉树呢就结实了一个这个果以后呢，然后自己呢最终会这个干枯最后就会死掉。那么菩提心以外的这些，也就是说没有菩提心的这些善因为是因果不续所以呢善有善报它肯定如果是没有菩提心，但是呢它也有这个善报，但是呢这个果报只能这个有一次的这个果报。比如说我们的身体语言心去行善，没有菩提心的这个善它是有果报的善有善报，但是呢一次或者是两次它的这个果报该有的应有的这些果报相完了以后，然后呢它的这个本身的它的这个善不会永远持续，它就会结束的它就会结束。因为发挥了果以后呢这个种子它自己就会毁掉一样的道理。但是菩提心那就不一样了菩提心属恒生果。菩提心呢它就是知道乃至成佛之间的生生世世，它的这个果是永远都反复的会产生恒生果，就是永远的会有这个产生这个果。然后呢费尽不尽不单是这个菩提心的善根它自己不但是不结束不仅仅是不结束，反而更加的茂盛反而更加的增长所以这个比如说一棵树它每年都有这个结果都有果，都有生果那么每年都有生果，但是不但是这棵树不但是不死掉，反而每年越来越茂盛就是这个是比喻菩提心就是这样子。菩提心就是有无数的这个果报发挥了这个它的作用，但是呢菩提心的善根它本身仍然存在永远都不会结束所以这个菩提心的这个善是有菩提心的这个善根哪怕是很小很小的这个善根，它都是永远都会不会结束的就是直到这个成佛一直都是有这个果报一直都有，所以非常有意义的。如果是没有菩提心的话，那就是其他的这些善前面也讲过了，很微弱这个微弱的善它只发挥了一次这个作用以后呢这个本身这个善的本身就会结束了。那菩提心是这样子，所以有菩提心的话，我们的任何一个善根永远都不会结束
永远都不会去，所以非常非常重要。任何一个山都变得非常的这个伟大非常的强大那这个不是因为这个山根的本身，就是因为菩提心的力量所以菩提心这么重要。另外一个呢，比如说辱人遂犯既重罪，比如说就是有一个人比如说他去对某一个村子去这个偷盗杀人放火这样子的事情造了非常非常严重的罪。有一天他要经过这个村子这样子的时候呢，那这个时候呢，如果这村里的人知道的话，那么他就没办法活下来了那村里的人就出来肯定要杀他的。但是呢，如果这个时候这个人染疑勇士如果他这个时候虽然他在这个村里面杀人放火什么都做了村里的人知道这个人要来了但是这个人哪一天就跟很多的勇士在一起那这样子的话，那村里的人发现看到了，但是也就没有办法去害他同样的这个菩提心就是这样子。菩提心呢，比如说我们之前有这个杀盗淫妄这样子各种各样的罪但是呢，如果有了这个菩提心菩提心一旦发了这个菩提心的话，那么过去的这些所有的这些罪过瞬间就是因为这个菩提心的力量就消掉所以呢这些罪过都不能惩罚都没有办法惩罚他。为什么呢？他有菩提心呢有菩提心，菩提心就是跟他在一起的这些勇士们一样勇士们这个人杀人放火的这个人，如果他跟一群勇士在一起走过这个村子，那么村里的人特别的恨特别的生气，但也没有办法去害他，没有这个力量同样的，这个有了菩提心的话，之前的这个杀盗淫妄的这些罪过都没有办法给这个人对这个人惩罚因为菩提心的力量就把过去的这些全部的罪业都消除所以我们若有树林解脱者，如果想快速的解脱这样子的人如果有这样子的人那畏罪之人何不义之前有杀盗淫妄我们很多人之前做了各种各样的罪那么现在特别的害怕就是自己受到这个惩罚那么这样子对这个罪过，对过去的罪过现在有畏惧有恐惧的人，为什么不依赖？为什么不依靠菩提心应该要依靠菩提心。如果依靠菩提心，那么就是菩提心的力量，瞬间这些罪过都没有了所以这个非常重要我们每一个人从无始以来，我们就是造过各种各样的罪无始以来不说这一生都有各种各样的罪。那么这些罪过如果不忏悔那就是永远都不会放过我们，这是肯定的这个就是善有善报，恶有恶报。但是呢，如果有了菩提心的话，这个菩提心以菩提心的力量菩提心这么伟大的善根，就把这个罪过的因给毁灭了。这个因毁灭了以后呢，那自然也就不会这个产生它的果因为因受到了破坏，然后果就
不会产生，不会产生。所以所有的这个禅会的这个方法当中发菩提心是最至高无上的忏悔的方法，就是菩提心。比如说我们之前都有各种各样的罪过但现在不太去考虑自己的这个罪过，不太在乎这个罪过，然后去发菩提心然后没有做过什么特别的针对性的这样子的忏悔就是发菩提心那么虽然没有这个针对性的这个忏悔，但是呢，因为有了菩提心，这个菩提心自然而然就会把这个过去的罪过给消除了以后呢，那也就不会有这个果报不会有果报。所以呢，菩提心真的是万能的在这个我们学佛修心的这个道路上菩提心真的是万能的。有了菩提心那什么都不怕如果这个菩提心就是没有那我们其他什么都做不成。所以呢大家一定要在这个菩提心的这个修行上面呢，大家一定要花时间我们这一次的这个无家心的这个菩提心，我们会安排大概就是半年左右，5个月到6个月这样子的时间大家最低的这个条件最低的要求就是一天1个小时1个小时以上，1个小时也可以然后这半年这样子的时间大家要用功那半年也许我们有一点点菩提心也许还没有也许有比较标准的菩提心都有可能了，这个因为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不管怎么样这个我们从现在开始就是为了这个菩提心奋斗就是为了这个菩提心去修心这样子以后呢，我们从现在已经有了这样子的开始发菩提心，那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开始然后这个有这个菩提心的话，那就是比如说福报自然而然也会有福报功德我们有些人呢经常说我不要功德，我不求功德等等这个也是错误的我们比如说为了自己不求功德可以为了自己这个不求福报可以为了自己的世俗的生活不求功德不求福报可以但是呢，如果没有福报是不能成佛的，这个大家必须要知道不能成佛的。所以我们必须要有这个福报福报就是资粮就是富资粮和慧资粮富慧资粮其中就是缺乏了一个那就不能成佛，不能解脱。所以功德我们需要的福报我们也是需要的，但是这个功德和福报不是用来让我们过好一点的日子不是用来为了自己，而是用来就是成佛就是这样子。所以我们功德需要那需要功德的话，那有菩提心这个就是最大的功德，最大的福报然后有了菩提心，它本身它自己的功德以外，刚才也讲过了，所有的其他的这些功德，我们之前做的这些功德都变成了菩提心。比如说我们之前受了这个居士戒，受居士戒受八关斋戒受皈依戒，那这个时候呢是没有菩提心假使说假如没有菩提心那么没有菩提心的情况下呢，有2种可能一个是这些皈依和无戒或者八关斋戒都有可能是世间法
就是人天属于这个人天福报的这种福报啊。那另外一个可能呢就是小乘佛教的小乘法就只有这2个可能没有第3个了。那现在有了这个菩提心心这样子的话，比如说3年前、5年前受的皈依戒受的居士戒，受的这个八关斋戒现在拥有这个菩提心的瞬间把这些所有的这些戒都变成了大乘佛教的戒律的一部分大乘佛教戒律的一部分。然后呢，我们这个人所做的所有的福报、所有的功德也就是因为这个菩提心，然后就全部就立即就转化为大乘佛教的这个资粮、负资粮大乘佛教的负资粮，本来这个有可能它这个福报是人天福报连小乘佛教佛法都不是人天佛法，也许也有可能是小乘佛法但是呢，现在有了这个菩提心以后呢，然后就是发生了这个很巨大的这个变化，所有的善根全部都变成大乘佛教，这就是菩提心的力量这个就是这个福报功德方面都是这样子所以我们不要以为我们不要功德不要以为我们不需要福报，是需要的。比如说现在这一生当中，比如说我们身体非常的健康然后就是非常有钱社会地位很高很有名那这个时候呢，有些人觉得我不需要功德，我什么都不需要这个就是就是以为永远都是这样子这个不可能，就是不知道这个自然的规律的变化这就是违背自然规律的说法和想法不对的现在健康今年很健康，明年不一定今年很有钱明年就不一定今年很有地位很有权利下个月都不一定所以呢，这些说我不需要功德，不需要这个福报这个说法是不对的。我们每一个人都需要福报，每一个人都需要功德问题就是这个功德和福报不是用来这个就是回向自己健康长寿而是为了这个成佛。成佛需要功德的。刚才我们讲了，成佛就是不是大乘佛教经常讲福慧二资粮或者是智悲双运。这个悲悲里面就是有方便譬如平时我们讲这个智慧和方便方便是什么？方便里面呢，就是有这个功德和福报福报功德这都叫做方便，这2个都需要的那需要这些，那就发菩提心需要发菩提心。发菩提心的话，那就是应有尽有非常的重要的。然后呢忏悔罪过刚才也讲了忏悔罪过，任何一个罪过都不会伤害我们那这个是不是因果不虚？这个是不是跟这个有点矛盾呢？不是，这刚才已经讲过了。因果不虚的意思是什么？这个我们曾经也讲过。比如说造了业然后呢不忏悔这样子的话，那么他这样子自然的情况下发展的话，那他一定会有果一定会有果，这叫做因果不虚。但是如果这个中途发生了变化那么因为这个因果它也是无常它也是有为法凡是有为法都会受到其他东西的影响所以它也会毁掉，它也会结束所以呢这个
中途就有了菩提心了。有了菩提心以后呢，这个菩提心的力量就把这些罪过从我们的内心当中把这些罪过全部消掉了。消掉了以后呢，那自然它的这个果报也就不会出现所以这跟因果不虚是没有任何的矛盾因果不虚没有任何矛盾，这个大家要知道所以我们发了菩提心以后呢虽然没有去做专门的忏悔，但是呢有了菩提心，立即就这些罪过都不存在。我们发菩提心不是为了清净我们自己的罪过，但是呢发了菩提心以后呢，因为菩提心它本身只有这么强大的力量，所以它一定会破坏过去的这些所有的罪过破坏了以后呢，然后它就不能发挥作用这样子。菩提心是这个积累福报忏悔罪过这方面这都是非常有这样子的这个作用非常有意义的。然后呢，菩提心如末劫火刹那能会诸众罪菩提心呢，就是末劫就是世界末日这个是佛教的世界末日佛教的世界末日的时候呢，就像这个地球上的所有的水大海湖泊全部最后就是干枯，然后这个太阳的热量越来越大越来越大以后呢最后这个地球最后呢它变成一个火球最后就会毁掉那这个就叫做末劫火。这个火它把整个地球上的所有的生物所有的东西都可以烧掉都可以烧掉，就一个这样子的强大的这个力量。菩提心呢就像末劫火一样瞬间一刹那就把过去的所有非常非常严重的这些罪过都能够毁掉一下子就能够毁掉。所以我们忏悔罪过也就有菩提心就可以，积累福报有菩提心也就可以了所以呢菩提心是万能的。所以大家我们这一次的这个半年的这个时间当中呢一定要下功夫大家一定要专心，一定要认真这是我们大家都是活着看这个听得懂然后呢明白这个菩提心的这个修法比如说我们讲菩提心的修法，我们能够听得见，有这样子的耳朵也是福报然后我们可以看这个入心论，然后也可以看这个华严经看得见这有这样子的眼睛也是福报这也是福报。然后呢有一个这样子的正常的这个意识去思考然后我们知道这个菩提心是什么知道在讲什么我们的意识很明白然后呢我们也就是按照这个佛的指点，这个佛经的指点然后我们的意识也就可以去思考，可以去思维，拥有一个这样子的这个意识也是福报，这些都是福报所以呢我们这些五根七权等等，这些都是这个18暇满当中的这些都是福报看不见听不见，或者是我们的这个没有这样子的正常的这个意识去思维这样子的话呢，那也是没有办法发菩提心的所以呢我们现在就是既能听见又能看见还有这个自己可以去思考思维修心有这样子的这个机会的话，这样子的这个时间这种时间是不仅是1年1个月年1天或者1小时
都是非常的有意义的不能浪费的所以这个我们要得到这样子的这个机会是非常难得的。所以呢这半年的时间当中希望大家要努力非常的重要。然后剩下来的这个其他的菩提心的功德智知弥勒与善财善财童子这个见到弥勒的时候呢，弥勒菩萨就告诉了这个善财童子彼行利无限量这个无量的功德，那就是在华严经当中就讲过了，大家要看比如说华严经讲善男子菩提心者有如种子菩提心就像一个种子一样，为什么呢？能生一切诸佛法故为什么菩提心就像个种子呢？因为有菩提心，所有的佛的法都能产生，所以它就像一颗种子。菩提心者有如良田它就是一个非我的土壤一个非常好的这个地一样。为什么呢？能长众生百金法，百金法就是菩提心出离心所有的这些善法所有的这些善法。然后菩提心者有如大地，能持一切诸世间故。比如说所有的世间的人或者动物或者是植物都依靠这个地生存，没有地就没办法生存所以菩提心也就像大地一样能够帮助所有的众生就是等等的这个我们没有时间讲，大家自己去看华严经我们大家这个在网上看也可以，或者是怎么样都可以，很方便的这个华严经的这个入法界品这当中呢就讲这个善财童子的这个拜见100多位这个善知识最后就来到了这个弥勒菩萨的时候跟前的时候呢，然后弥勒菩萨就讲了这个菩提心的这个功德那这个就是有100多个这个就是类似于我们刚念的讲的这种功德这个我们一定要去百度大家一定要去看，一定要去学，然后更重要的就一定要去思考这个菩提心的功德这个特别的重要。希望我们就是这个半年的时间当中就是拥有这个菩提心，标准的菩提心至少也就是有一点半标准的菩提心也是非常的好我们要目标稍微要高一点大家努力。如果是半年过去了以后如果有了菩提心那就这个收获就是真的是不得了了还没有菩提心的话，那我们也就奋斗了半年这个也是为了菩提心这个所花的时间、心思、精力都是非常值得的，非常有意义的，都是福报，都是积累福报都是在这个消除自己的罪业。虽然没有针对专门的去这个忏悔，但是呢，是为了菩提心这个去大作学习这实际上就是积累福报，实际上就是忏悔罪过这个里面呢，所有都包含了所以非常的重要，像大家一定要努力。好，我们今天这个菩提心的功德简单的就讲到这里，然后呢剩下的我们希望大家就反复的这个阅读这个入心论的这个菩提心的功德更重要的就是华严经
的这个100多个功德大家也要去学习非常的重要这样子以后呢，我们可能对这个菩提心有信心这就是非常重要的希望大家努力。然后呢，具体的修法呢，我们明天会讲今天这个菩提心的修法就讲到这里然后呢，虽然还有10多分钟的时间但是我们今天呢不提问题。我想这个关于这个菩提心方面呢，可能也不一定有，因为讲过很多次了，不一定有什么问题如果有问题的话也没关系，明天或者是后面还有几堂课都可以提问题今天呢，我们大家就是要好好的回想说那么的也当着300年都没你别着那半些天干南街瓦龙这白这边走领着周个小我们红板三个这把马色的